上这样都可以。淡江高中。这条路好长啊！对啊，淡江高中。里面是周杰伦读过书的地方。澳洲。哦，你有那。看前面，泡馆，欢迎欢迎，这是外国人住的地方。念书的，然后你看这是他们家族的指挥。
原来上面有我那还以为那个他要看啊，妈妈看啊。帅，我去买菜。拉。哦，太多了！哇，这个装了200多颗，这里都塞满了。哇，好厉害呀！太多了啦！大美料又中，每次压的多的时候都中。先想要拿粗的哈。有土条，玩不完了。等我们全部投完了，然后就中。等他们下来，我们才上去啊。嗨。